道，我是小雨。我近期在京东上面下的两单书终于漂洋过海到了，其实还挺快的。我是用京东直邮，然后9天就到了。那今天呢，我就来给大家录一个新书开箱视频，大概是有20本书，还挺多的，全部都是我最近非常非常感兴趣、非常想读的书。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首先第一本我已经就是拆开开始读了，这本是《人类群星闪耀时》，它是描述了14个扭转乾坤的时刻，14个英雄瞬间。我刚读了前几篇嘛，它不只是有那种战争，比如胜利或者失败的时刻，同时它还有写伟大的艺术作品被创作的时刻，而且它的语言描述也非常的棒，这本读下来挺喜欢的。然后我来读一下这个简介。这些充满戏剧性的巅峰时刻，这些生死攸关、超越时代的决定性时刻，往往发生在某一天、某个时辰，甚至常常发生在某一分钟。尽管这样的时刻在个人命运乃至整个历史进程中都难得一遇。在此，我尝试回顾那些发生在不同年代和地域间的群星闪耀的时刻。我这样称呼这些时刻，是因为它们像群星般璀璨而不渝地照耀着暂时的黑夜。接下来这两本吧是同一个系列的，是最近非常火的，它是有那个安雅光野做的一个插画，然后这本是绿山墙的安妮，这一本是银汤匙，它的卖点主要就是颜值特别高。虽然我对这个安野光雅也不是特别了解，但是他后面有介绍，就是他获得了国际安徒生奖得主、日本国宝级艺术大师、享誉世界的绘画大师、绘本大师，而且同时呢，他，这两本书的内容也是非常棒的，尤其是这本《绿山墙的安妮》，看一下，对，整个非常的小清新的感觉。第一页打开有个这样的贴贴，它里面的插画风格是这样的。绿山墙的安妮这本很多很多人都非常的喜爱，就是这个安妮小女孩是一个特别正能量向上的一个小女孩。然后其实它是一本给青少年读的书了，但是这么有名的书我小时候居然没读过，不知道当时在干嘛。这本银汤匙颜色也非常的漂亮。这个系列一共是3本，还有一本是长腿叔叔，但是我当时买的时候没有找到能够邮寄海外的店家，所以长腿叔叔现在在我国内的家里面。然后呢，我还买了3本关于死亡的书。就是因为前段时间民航空难那件事情嘛，然后我就觉得好恐怖啊，就是如果是那种正常人生病啊，这种正常死亡它有个慢慢的过程的话，感觉会有一个心理的接受过程，但是这种面对突发情况突然的一个灾难，这个太恐怖了，我觉得我内心无法接受，所以呢就买了3本关于死亡的书。多读一读的话可能会把恐惧感能稍微的消除一点吧。第一本呢是张福与木心，这个是陈丹青老师写的一本书，然后据说这个张福是木心给他起的笔名，但是他之前都没有用过。这本书应该就是记录了陈丹青，在木心去世之前的一段时间，陪伴他当中发生的一些事情吧。下面一本呢，我买的是英文版的，这个是在美国的 Amazon 买的，不是京东上买的。这本书叫做《What to Do When I'm Gone》。中文版已经有了，好像是叫做《我离开之后》。这本书呢，就是一个女儿，她想到如果有一天她妈妈离开了她之后，她可能整个人生要崩溃，不知道要做什么。所以呢，她就去找她的妈妈说：“你能不能把如果你离开之后的话，我要怎么生活，把这个都写下来？”她的妈妈就说：“好。”于是就有了这本书。那这本书呢，主要其实是以插画为主的。字蛮少的，然后他就是有写，妈妈离开后第一天要做什么，第二天，然后一直写，当然不是每一天全部写了，但是呢，他就有一个时间的跨度，最后应该是写到了第几天啊？我看看，第20000天，这本应该是一个还蛮温馨的一个书。第三本关于死亡的书是叫做《最好的告别》（Being Mortal）， 然后这一本书呢，就是比较的理论性一点了，它应该是一个医生写的，
美国著名外科医生的生涯手记，关于衰老与死亡你必须知道的常识。它里面有写到一些医学常识，包括护理啊这些，所以是一个比较实际比较实用的一本书。下一本是刘子超的《失落的卫星：深入中亚大陆的旅程》。这本书我是因为看了圆桌派，有一期他去了嘛，然后就讲了一些他在中亚旅行的过程中发生的一些有趣的事情。我感觉中亚地区是我不知道我这辈子会不会去旅游到的一个地方，应该是即使去的话也是放在这个 list 比较后面的部分吧。如果我这一辈子都不会去中亚的话，那么读一本书来了解一下也是蛮好的。1999年间，作家刘子超数次深入亚洲腹地，前往神秘的邻人之国乌兹别克斯坦、哈萨克斯坦、吉尔吉斯斯坦、塔吉克斯坦及土库曼斯坦，在这片处于全球化边缘和大国夹缝间的土地，展开了一场过去和未来之间的寻觅之旅。清洁女工手册这本我也超级期待的，我喜欢的一些读书博主都有推荐这一本。这本书的作者叫做露西亚·柏林，白天做急诊护士、清洁女工，在监狱里教写作，晚上写下这些让人心跳加速的故事。天哪，露西亚·柏林是怎么做到的？它这里面都是一些短篇故事，所以还蛮适合睡觉前来读一读。余华的《活着》这本太有名了，我之前只读过余华的《许三观卖血记》，然后当时就很喜欢那本书，很喜欢他的语言风格，所以就把他最有名的这本《活着》买回来看一下。不是很厚，比我想象中要薄一点。这是一个人和他的命运之间的友情，这是最为感人的友情，因为他们互相感激，同时也互相仇恨。他们谁也无法抛弃对方，同时谁也没有理由抱怨对方。他们活着时一起走在尘土飞扬的道路上，死去时又一起化作雨水和泥土。再来这本是离开的留下的，这个是意大利作者 Elena 费兰特他的那不勒斯四部曲的第三部，然后最有名的应该是第一部吧，《我的天才女友》。如果看过我上一期视频的话，知道我其实对那一本的评分只有3颗星嘛，就是不是特别戳我的那种。但是我还是把这第三本买回来了，因为什么？因为我其他三本都有，然后我就想把这一套集齐了，缺一本总觉得心里很难受。这本是《西线无战事》，这个名字听起来特别的耳熟。应该对，它是奥斯卡最佳影片的原著。电影我是没有看过，但是我最近就是对历史啊战争非常的感兴趣，然后买这本来看，应该是一个比较感人的故事吧。另外它的这个翻译是江乙，我前面提到第一本书《人类群星闪耀时》那一本，翻译也是江乙，它的翻译就是特别美，文笔很好。《悉达多》这个是赫尔曼·黑塞的作品，我也没有读过，诺贝尔文学奖得主黑塞代表作。然后他呢跟刚才这本书是同一个翻译，是都是江乙翻译的。这本应该是一个关于人生的书吧。我听遍灵魂与肉体的安排，去经历罪孽，追逐肉欲和财富，去贪慕虚荣，以陷入最羞耻的绝望，以学会放弃挣扎，学会热爱世界。我不再将这个世界与我所期待的塑造的圆满世界比照，而是接受这个世界，爱它，属于它。很短，不知道能不能读懂，听这个名字就有点深奥。悉达多这一本是《动物农场》，是乔治·奥威尔的作品。我上面一期视频有讲过，有推荐过他的《1984》，非常的有名。然后这也是他写的另外一篇《动物农场》，应该也是走的那种对社会有一些讽刺的这种风格的小说。我买的这个版本是上海译文出版社出版的，然后非常的携带非常友好，不大，然后也很薄。之后呢，打算再多买一些上海译文出版社的，这样放在书架上也非常好看。这本是加缪的《局外人》，非常的有名的一本，但是感觉也是有点深奥的。他是法国声名卓著的小说家、散文家和剧作家，存在主义文学的大师。1957年因热情而冷静地阐明了当代向人类良知提出的种种问题而获诺贝尔文学奖，是有史以来最年轻的诺奖获奖作家之一。这本是《小径分岔的花园》，作者是豪尔赫·路易斯·博尔赫斯。
这本我非常期待，因为这个我知道博尔赫斯这个作者呢是莫言啊、余华他们都非常推崇的一个作家，而且就据说这么薄一小本，然后它其实写的是一个平行时空的一个问题。接下来这本是季羡林老先生的《心安即是归处》，这本就是可能适合心情比较纠结的时候读吧，或者让人比较平静。季羡林的百年生命智慧，以通透之心、智慧之眼、天真之态行走于人间。最后几本都是很重量级的、很厚的小说。第一本呢是《繁花》，是金宇澄作者的，然后它是茅盾文学奖获奖作品，这个比我想象中要厚很多，很重的一本。这个我也是看圆桌派，忘了是最新的一季还是去年的那季了，看圆桌派，然后有提他去。他写的是关于上海人的一个故事，并且据说他是用所有人都能看得懂的上海话来讲的一个故事，就还蛮感兴趣的。这里有第九届茅盾文学奖授奖词，看看是怎么来评价他的。金宇澄姚城近代小说传统将满含文化记忆和生活气息的方言重新擦亮，反复调试，如盐融入水般汇入现代汉语的修辞系统，如一个生动的说书人将独特的音色和腔调赋予世界，将人们带入现代都市生活的夹层和褶皱，乱花迷眼，水银泻地，在小历史中建出大历史，在生计风物中建出世向大观，急管繁弦，暗流涌动，尽显温婉多姿，余音不绝之江南风韵，为中国文学表达都市经验开辟了新的路径。下面一本就是非常有名的东野圭吾的《白夜行》，我之前有读过他的《解忧杂货店》，但是那本我自己读起来我感觉就挺一般的，但是大家都说《白夜行》呢是他最好的一个作品，所以就买来看一下。我的天空里没有太阳，总是黑夜，但并不暗，因为有东西代替了太阳。虽然没有太阳那么明亮，但对我来说已经足够。凭借着这份光，我便能把黑夜变成白天。我从来就没有太阳，所以不怕失去。这一本是最近比较火的，名字叫做《大师和玛格丽特》，这是一个魔幻主义的小说，俄罗斯监狱借月亮 No.1， 这是一个好奇怪的统计。那他这种很诡异的这种封面的画风就有一点吸引我。大师和玛格丽特是一本烧不掉的奇书，作者布尔加科夫用他惊人的想象力虚构了魔鬼对莫斯科的访问，把不可思议的魔法、幻想、真实的历史事件和平庸的日常生活衔接在一起，营造出一个真实与虚幻交织、合理与荒诞并存的瑰丽世界。他一扫俄罗斯文学给读者留下的沉重、深刻、难以进入的印象，被美国小说大百科评为20世纪最好的俄语小说，法国理想藏书俄国文学49部理想藏书之首，这个评价还是非常的高呀。最后一本是《In the Kingdom of Ice》，冰雪王国，他写的是美国珍妮特号军舰的极地远征探险。这本书描绘了一群精彩绝伦的人物，他们大胆、危险又有些荒唐。它不仅讲述了一个经典的冒险故事，也细腻地描述了美国历史上那个光怪陆离的时代，即所谓的镀金时代。这本书我看有人说读到最后面的时候都感动得落泪了，对这样一个故事还是蛮期待的。 OK， 这么多就是我最近新买的一些书，全部读完估计够我读个一年半载的了。那在接下来的时间呢，我也会陆续的给大家做视频来做一些这些书的读书分享。如果你也喜欢读书的话，如果你读过其中的哪些书，欢迎在下面留言啊，就是写一些你对这些书的感受啊，或者是好看不好看之类的。同时呢，欢迎去关注我的小红书啊，因为我的小红书上面会先 po 一些短的书评，很集中的录一个视频的话会拖到比较后面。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视频，记得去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一次视频再见，拜拜。